轿车直接是横停在2个停车格之间，等于说在银色轿车车主回来之前呢，这2台车是无法动弹的。民众的车就这样被挡在里面好几个小时，让民众直呼现在是要他直接撞出去吗？网友们也纷纷留言表示，一次挡2台真的很过分，要是自己就会球棒伺候，这种停车方式真的是很自私。实际询问卖场其他民众也都表示，如果是自己遇到这种状况，也都会非常生气。不然他这样挡到人家出路，人家怎么出来耽误人家时间，不是吗？就直接请吊车过来就好了，不用去跟人家啰嗦啊，不然到时候跟人家打起来怎么办？叫他们里面的管理，或者是说110就好了。遭到挡车的民众当天其实也有请卖场人员帮忙广播，但挡车的车主手机却关机，迟迟找不到人。对此，大卖场方面是不多做回应。车位难找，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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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各位观众，就在刚刚的5点46分左右，应该呢各地的观众朋友都有感觉到，那么好像呢地牛翻身了，没错，因为呢在摄影棚里面呢也感觉到了强大的摇晃。那目前呢我们收到的讯息是，已经有3级以上震度的地区呢，包括了宜兰跟花莲，当然呢现在还没有更进一步的讯息传回来。我们的线上呢是记者陈韵涵，韵涵你听得到吗？听得到。好，韵涵，请告诉我们更进一步的状况。好的，就在刚刚5点46分左右的时候，东部海域发生了有感地震。目前呢，这个相关的资讯，气象局先发布了一个短讯，告诉大家说，稍后呢会有更新的这个地震报告来告知大家。不过呢，就我们感受到在北部这边，由于我们位处在12层楼高楼这边哦，在刚刚5点46分，东部海域发生了有感地震，对台北来讲，感受上也是相当的明显，而且摇晃的时间也相当的长，似乎有长达2分钟以上哦。也提醒观众朋友，如果现在正在家中，要注意这个高楼，还有呢这个摇晃情况，高处有没有东西可能往下坠。此外呢，也要掌握说，就是说这一次的这个5点46分在东部海域发生的有感地震呢，其实呢造成不仅仅包括北部感受明显之外，宜兰跟花莲恐怕是震度最大的地方了。而目前相关的资讯呢，初步气象局还没统整出来，但根据最新的这个侦测资料的话，这规模可能高达5以上，而这个深度的部分恐怕也相当的浅，因为目前根据最及时的资料来看的话，震央呢恐怕是位在这个花莲外海的地方，包括宜兰跟花莲震度都有3次以上，以及呢在这个西半部呢，包括像是台北、还有苗栗、新竹，以及呢往南走嘉义、台南、高雄等等地方，都会感受到这一次的地震所带来的摇晃影响。所以也提醒观众朋友哦，遇到地震的时候千万不要惊慌，因为就刚刚这个5点46分的地震，可以明显感受到这个摇晃情况。而我们在东森新闻位于台北这个地方采访中心12楼摇晃明显，而且刚刚的时候呢，其实我们没有感受到这个国家级警报响，但是呢，大家可以感受到这个摇晃的时间相当的长，也提醒各位观众朋友一定要注意自身安全哦。至于呢，遇到地震的时候，包括高铁、台铁还有捷运的部分，交通部分同样也会受到地震影响，列车也会因此慢速行驶，进行巡轨的动作。等到确定说这个相关的安全无虞之后，这个交通才会恢复营运。此外呢，也要带你了解，就是在稍早的时候，5点46分的时候，这一起有感地震，现在
在我们从各地的这个记者传回来的相关摇晃画面也可以看到，不止呢在棚内这个电视挂在这个天花板的电视明显摇晃之外，还有水族箱当中的水呢也因为受到了影响，所以呢感受到这个水摇晃也蛮明显的，以及呢在家中一些灯具啊，或者是呢在这个比较高楼层的这个板子等等，都会受到这一起地震摇晃影响而感受到震度。至于呢这个高铁列车部分已经有最新消息了，这起地震呢并没有影响到高铁列车运转。至于如果是仍未在台北捷运的部分呢，我们也有记者回报表示说，目前捷运车厢正在广播慢速行驶。而最新的这个地震报告告诉我们最新的消息，其实呢，在我们刚刚的这个聊天室里面呢，看到了很多的网友都在回报各地的讯息哦。不过目前看起来，似乎呢是在中部以北，那么观众朋友感受好像是比较明显的。当然，现在呢气象局还没有更进一步的讯息传出来。我们另外一位记者谢丹慈也在电话线上，要告诉我们更进一步的消息。丹慈，你的掌握。好，目前呢，气象局地震测报中心现在的地震报告这个规模已经出来了。时间点呢，稍早的地震是在下午的5点46分所发生的，这起规模达到6的地震。而其实呢，它其实是属于这个极浅层的地震，深度仅仅19公里而已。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包含像是宜兰以及我们所在的台北，震度呢都达到了4级。另外像是花莲、台中以及新竹，还有甚至到桃园以及彰化，震度呢也来到了3级左右。另外呢，包含像是更远一点的地方，南投、台东、苗栗以及嘉义、云林，还有高雄地区都有感受非常的明显。另外呢，包含像是台南、屏东以及远在这个澎湖离岛地区也感受到1级的震度。那么呢，其实包含像是这一次的地震是发生在这个下班的时间点，所以呢，有很多的民众要搭乘这个大众运输，包含像是台铁或者是北捷等等的，都有受到一些影响。像是以北捷来说，现在呢主要因为在台北的地区，这个震度呢是达到了4级，所以呢北捷这里呢也做了这个慢速行驶的部分。而依照北捷的这个 SOP 呢，他们在经过了这个剧烈的摇晃之后呢，先以慢速来做行驶，之后呢因为这个震度是达到了4级，所以以北捷的因应办法呢，从4级开始呢他们会做慢速行驶，再来呢这个列车会先在之后呢会持续的来做巡轨当中，而且呢要等到全部都是检查完毕，完全没有问题之后，才会来正常的来做行驶。其实在高铁的部分，在稍早的时候呢，高铁这里的消息是表示没有受到影响的，因为高铁的支线呢大概都是在西半部的地区，所以影响并不是这么明显。不过台铁的部分则是要特别注意了，如果你现在是准备要搭乘台铁的话，可能稍微都会有一些延误的，因为呢包含像是在台北以及花莲、台东地区都有受到蛮明显的这个震度摇晃。而我们从中央气象局的地震测报中心的这个报告来看呢，主要地震最大的震度呢是在宜兰的五塔，是达到了4级，再来宜兰的宜兰市也有4级。另外呢，像是台北市的信义区以及台北市、新北市震度都达到了4级，而且在稍早的时候，其实这个摇晃是相当明显的，尤其在接近这个下午，就是大家准备要下班的时间点，所以呢，大家也会觉得说受到一个很大的影响。另外呢，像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震的深度，因为它是丹慈告诉我们相关的讯息，现在呢已经有气象局最新的数据传回来了，时间呢就在刚刚的5点46分，这一次的瑞士规模已经达到了6，那深度呢19.4公里，那么就跟刚刚观众朋友的感觉是差不多的，没错，因为呢在东部跟北部的感受非常的强烈，包括了宜兰、台北、新北都是4级，花莲、台中、新竹县还有桃园以及新竹市跟彰化呢都是3级的震度，所以呢在中部跟北部的观众朋友应该是很有感觉。目前交通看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那么最新的消息，马上请罗鼎杰告诉我们。
好，直播各位观众，赶快带大家来持续关心到的是，在5点46分，花莲规模6的这一起地震。那么，因为就在下班下课时间，很多的人都被这样子的地震状况给吓到了。而且这个地震呢，它是左右摇晃，上下也摇摆，其实很多的人他们都非常的担心。那么目前了解到的是，不止这个台北的感受特别的强烈，还包含像是在宜兰东部地区或者是桃园这些感受都很强。那其实主要的原因呢，在于说这个地震深度只有19.4公里而已，没有到太深，所以感受上面就会非常的强。那么统整一下，带您来掌握的是宜兰4级、台北4级、新北市也是4级。那么其余像是在花莲、台中的梨山，还有新竹县的关西、桃园市、新竹市，这些都是属于3级的。所以特别就是在北部的民众感受上面就会觉得天摇地晃的情况是特别的严重。那么接下来在这个中南部地区也都还是稍稍能够感受到地震。那么目前这起地震对于这各县市方面的影响，其实各县市目前都持续的在统计当中。那么消防这一边呢，也持续在掌握是不是有其他的这些状况产生。那么在高铁的部分，高铁目前是没有受到这个影响的，列车持续的在运转。不过就是在这下班下课的时间，很多的人都感受到这个摇的秒数非常的久，这接近好像快要感受到1分钟，甚至还有人在1分钟之后还感觉到头持续的在晕眩。那么也真的是因为这一起地震的影响，那么也要提醒民众是在现在这个时候，或许后续还会可能会有余震的产生，所以要请民众接下来还是要持续的保持警戒。那我们再带大家来统整一次这起地震呢，它的这个受到影响的状况呢，包含像是在这个北部东部，那么因为它的地震深度19.4公里，瑞士规模6，所以感受就会很强烈。那么也要请民众一定要持续的注意接下来的状况。那么我们目前其实在掌握到的是这个包含像是台北啊，或者是宜兰、桃园等地方有没有最新的灾情出现。那么目前相关的回报都是还没有灾情的。那么好的，谢谢鼎杰的报道。不过呢，现在看起来哦，其实很多的观众朋友呢都在反映是这么强烈的一个地震。其实呢，几乎大家的手机都没响。本来以为呢自己是国家边缘人，但是现在呢，国家级警报在这一次的地牛翻身，显然是完全没有任何警报的。那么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们另外一位记者罗艺锦也在线上，我们请艺锦告诉我们。好，带来关心地震的最新的消息。最主要呢是在刚刚5点46分发生了一起有感地震，而且可以说是全台湾都是有感的，最大的震度是有4级。那么包括了宜兰、还有台北、新北地区，甚至是在整个震央的东部地区，像是花莲、台东等等的地方都是很有感觉。最主要是因为呢这一起地震的深度只有19.4公里，算是一个极浅层的地震。大家好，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因应春节返乡需求，指挥中心启动春节期间入境检疫专案，提供3大方案供民众选择。提醒您，无论选择哪一种检疫方案，均请确实遵守防疫规范，并且配合相关筛检措施。特别提醒选择10+4或7+7方案的民众，返家居家检疫期间以1人1户为原则。同屋内若有其他同住者，同住者需完整接种疫苗满14天，且不可与居检者同处共食，并请遵守指挥中心防疫规定。让我们一起努力，遵守检疫规范，守护台湾。想我吗？东森综合台，小姐不息地。刚才的最新消息是在5点46分地牛翻身，那么在北部跟中部、东部都有剧烈的摇晃，规模高达了6。而另外呢，在南投埔里的卧龙洞古道发生了1死2失踪的离奇命案，这名男子吊挂在树上，被吓得立刻报警。你订阅悠悠 TV YouTube 频道了吗？太棒了！悠悠 TV 最新的节目和独家影片就能抢先收看喽！赶快订阅悠悠 TV YouTube 频道，还可以拿好礼哦！
姐不息地。有点像在划船呢。妹妹坐船头，哥哥在岸上走。里面很多料，对不对？很多。你知道下面是拉不动的嘞，你看破。这个就是我们一年四季都很热卖的三宝。而且鱼咬下去的时候，它还带有弹性。哦，你们这个蒜头香菇也是下很多呢。对啊，这其实汤头其实很浓郁。我这颗是蒜头，我一压下去它就融化了。今天晚上10点，请问今晚住谁家？就在东森超市33频道。好，各位观众，我们继续来关心刚刚呢发生在5点46分这一起有感地震呢，瑞士规模达到了6，而且呢包括了北部、还有东部以及中部有很多地方的震度都达到了4级。那么大家最关心的是，因为现在呢刚好是下班时间，所以呢这个搭捷运的民众到底有没有受到影响呢？我们另外一位记者已经在线上，我们请记者告诉我们。好，主播的观众，就在刚刚呢5点46分发生了规模6的有感地震，而且呢这个震央就是在台湾东部海域，大概深19公里。而其实呢，在整个震度最大的地方，就是在宜兰有达到4级的震度。另外呢，在北部也有4级，像是花莲、台中、新竹、桃园、彰化都有3级的感觉。另外像是台东、苗栗、嘉义，还有云林、高雄等等的，也都有分别2到1级，所以呢，可以说几乎是全台有感。而其实呢，这一起地震呢，刚刚呢，大家感受上是特别明显，因为呢，先是上下震动，再左右摇晃。这个地震呢，其实我们从画面上呢，就可以很明显来看到，因为呢，东森新闻是位在台北车站的12楼，我们可以发现呢，像是呢，这头顶上的灯具摇摇晃晃，摇动的幅度是相当的大，而且呢，其实越高楼的时候呢，震度感受上就会越明显。再加上台北盆地，因为地质比较柔软的特性，所以呢，如果您跟我一样是位在12到16楼高的建筑物，就很容易跟盆地的周期产生共振效果。那其实呢，这个地震时反应加速度也会放大，更容易会造成破坏。而我们了解到，其实呢，在地震4级以上也包含呢，像是北捷，现在呢，很多人正好是下班的尖峰时刻。原本呢，这个时速30公里以下以低速行驶的方式，那另外呢，也会派遣人力来沿线巡检，那一直到没有问题才会恢复时速来正常行驶。另外呢，在高铁的部分，如果呢是侦测到4级以上的话呢，列车也会先紧急刹车。不过呢，目前高铁表示呢是没有受到太大影响，现在还在检视当中。而现在双北呢，也消防单位也都还在了解中。而其实呢，我们刚刚也从这个捷运的画面也可以发现到，其实我们现在从这个电视上的画面可以发现到，像是呢在台北东区在整个呢灯具都是剧烈的摇晃，而且非常多的民众他们当时呢是受到了惊吓，尤其是像在宜兰的民众，像这个鱼缸呢，它的这个水呢就是非常剧烈的摇晃，所以呢大家在这个下班时间都受到地震的影响。而我们现在呢有最新的状况，也会随时为您来转播报道。我们先把时间交还彭妹。好，现在下班时间虽然呢发生了地震，不过目前看起来呢，不管是路上的交通基本上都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只是短速的，那么稍微呢有循线看一下，不过现在看起来应该是没有任何的异常，目前应该都已经恢复正常了。而另外我们的记者呢陈玉涵也有最新的掌握，那各地有没有传出更新的消息呢？玉涵。好，带你掌握，的确现在已经是6点05分，正值下班的时段，而就在稍早5点46分，这起规模6的发生在台湾东部海域只有19公里的这个有感地震，的确还是对交通造成了一些影响。就像在台北捷运的部分，稍早接获地震讯息的时候呢，是开始慢速巡轨当中，主要呢就是因为按照这个北捷的 SOP 只要接获地震来到3级的讯息呢，就会进行列车的慢速巡轨。不过呢，暂时没有异常回报。如果稍后有最新讯息呢，还会再持续的发布。不过呢，目前暂时我们了解，在台北捷运的部分并没有发现任何的异状。至于其他交通设施，包括像是机场捷运的部分呢，目前据了解呢，也是侦测到3级地震的时候呢，他们
的情控中心就会指示全线列车要立即停车，等待2分钟确认没有异状之后，降速40公里执行车巡作业，而且预计是延误4分钟之后，确认没有任何异状，机场捷运才会又会恢复正常营运。此外呢，针对这个稍早的有感地震呢，其实台北市府呢也立即启动强化3级开设，而且包括公务还有都发产业以及消防局立即派员进驻，各单位呢也成立了紧急应变小组，展开搜集还有救灾工作。目前呢是显示到在台北的震度，包括像是信义区以及呢包括像是台北市等等，震度来到4级哦，所以台北市也做了一个3级强化的开设。此外呢，也带你掌握就是现在呢，因为正值下班时间哦，也提醒各位观众朋友，刚刚稍早的有感地震，现在看起来呢，从这个地质剖面图会发现，它其实又是一个从这个欧亚板块挤压菲律宾海板块的一个有感地震，所以呢，稍待一会儿，大约6点20分的时候呢，地震中心的陈国昌主任又会再度出来跟大家说明这一次的地震究竟发生是什么样的原因。以上是为你掌握到最新的消息。好，这一次的地震呢，已经有详细的数据出来了，规模有6.0，那深度是19.4公里。这一次呢，包括了中部、北部还有东部地区的观众朋友是比较有感觉的，震度呢达到了4，而且这一次的观测到的这个地震的长度呢是70秒钟，也就是因为如此呢，所以大家总觉得这个摇摇晃晃的时间非常的长。但是这一次呢，大家都注意到了，这国家级警报似乎没有响，大家都说为什么手机没有响？不过还好，目前并没有传出太大的灾情，但是刚刚呢传出已经有一些民宅停电了。我们的记者罗鼎杰有最新掌握，鼎杰。好，主播赶快带大家来关心到的是，在刚刚这持续长达70秒的这起地震，也导致了各地陆陆续续是有一些这个民宅大楼的这些砖墙呢是有部分砖瓦脱落的情况，但是目前都还没有造成人员的伤亡，所以目前相关的这一些情形呢都还持续的在掌握当中。不过我们要带您来关心到的是说，这一起在5点46分发生的规模6的这个地震，由于是因为它天摇地动70秒的时间实在是太长了，所以很多的人都在地震过后还感受到头似乎还有一点点的晕眩。那么就在地震发生的当下呢，北捷列车呢是赶紧的立刻减速，并且呢后续要先确定好这个轨道都没有状况之后也恢复行驶。那么至于在高铁的部分，高铁是列车持续运转是没有受到影响的。但是目前了解到的是，因为这最大的震度4级，其中包含双北市还有宜兰、台北都是持续数秒的剧烈摇晃。那么其实像是台北市政府呢，他们呢也就立刻启动了相关的因应机制。北市的灾害应变中心呢已经提升强化为3级开设了，就是现在已经开始针对说，如果稍后是有任何的灾情传出，就会立刻出动来救灾，包含像是公务或都发产业还有消防局，现在都已经是有派员进驻了。另外包含桃园呢也是启动了相关的机制，持续在透过如果民众有状况的话，除了透过这个消防局或者是这个市民专线来回报，就会立刻的来启动。那我们也赶快带大家来重新整理一下这起地震它的一些数字，包含像是发生在这5点46分下班下课的尖峰时刻，而且地震深度只有19.4公里而已，所以这感受上面，特别是在东部北部的民众会感觉的比较强烈。瑞士规模6，在宜兰部分，宜兰4级是最强烈的，再来是包含台北的信义区也是有4级，还有像是新竹、桃园这些都是有3级的情况。那么在中南部呢，中部地区台中也是有2级，还有这个嘉义也是有2级，接下来到台南、高雄、屏东则是有1级的情况。只是我们刚刚有看到，就在地震的瞬间呢，陆陆续续是有很多的这个画面回到这个新闻中心，发现说其实当时呢摇晃监视器拍到摇晃的情形很严重。那么现在在捷运这个车站部分呢，似乎目前看起来是没有受到太多的影响，只是看起来是有很多的这个民众他们在搭车前是受到了一番的惊吓。不过呢，现在要提醒大家的是，由于这个地震呢，接下来可能还会有余震的发生，所以要请民众持续的保持警戒。那么如果呢有任何相关的状况，也要立刻的来回报这个消防专线，那么让这个灾情呢可以赶快的来被解决。那么要请民众持续的锁定，再为您做掌握。主播。
好，各位观众，现在呢提醒您，因为呢刚刚才发生了地震，时间是在5点46分，这一次的瑞士规模达到了6，而且呢各地的震度4级的，包括了在北部、还有东部以及中部的部分地区。不过呢要提醒您的是，因为呢后续可能还会有余震的发生，所以呢如果您自身的安全，比如说呢电梯，还有呢附近如果有瓷砖，要特别小心。刚刚也传出了在台北地检署的附近呢，因为有瓷砖掉了下来，在地震的当时刚好呢砸中了一名律师。不过呢最新的消息，我们等一下呢也会有最新的掌握。而你现在看到的画面呢，是在新北市的三重。其实呢三重因为在这一次刚刚发生的地震当中，大概也有4级的震度。那么虽然并没有传出太严重的灾情，但也因此呢传出有民宅停电。那么很多人呢因为这70秒钟的摇晃时间非常的长，也因此呢受到了一些的惊吓。不过还好呢，现在包括了交通的部分，目前呢都是相当正常的。当然呢，下班的时间大家非常关心的是，就算现在呢交通都正常，那秩序还良好吗？我们的记者黄书伟呢已经马上赶到台北车站了。台北车站最新的状况，请书伟告诉大家。好，主播观众，刚刚在5点多的时候呢，台湾发生的有感地震，规模是6的，大概在双北地区、台北以及新北市呢，都强烈的感觉到地震，而且这规模呢大概是4以上。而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呢，就是在台北捷运站里面。刚刚呢，因为这个地震的关系，这台北捷运呢一度是暂时缓慢停驶，大约就在几分钟前，以这个极缓慢的速度来前进，因为就是怕这个地震呢会影响这个行进。而刚才呢，你可以看到现在的是因为上下班时间，所以呢很多民众都在搭捷运的时候遇到地震。不过还好，现在呢都已经恢复了正常行驶，而现在呢交通呢也已经通通都恢复了。以上是现场为您找到最新消息，时间镜头交换棚内。就是目前呢，在台北车站的状况呢，应该已经恢复正常了。不过呢，要特别注意后续的安全哦，因为刚刚也传出在地牛翻身的时候，因为台北的震度有4级，所以台北地检署在1楼侦查庭外面的瓷砖，因此呢被地震震到掉了下来，结果刚好呢砸中了一名正在等候开庭的律师，他呢是被砸到了背部哦。不过呢，因为这个整个墙壁呢都被地震给震坏了，所以呢这个地震呢也让律师有一些的受伤。不过呢还好，因为只有皮肉伤而已，应该这一名律师呢是没有大碍。不过呢就是因为呢这个突然在地震的时候，墙壁的瓷砖掉了下来，的确呢现场的人都尖声惊叫，因为呢大家都觉得那么非常的害怕，不晓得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但事实上呢这一次呢在台北的震度也只有4级而已，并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的强。那除了在北部之外呢，其实东部还有这个中部呢也都是4级的震度，因为这一次呢只有19.4公里深这样子的深度而已，所以呢可能大家的感受是特别的强烈。我们的记者黄书伟现在呢也有最新的消息，刚刚呢台北捷运的列车一度降速，不过现在看起来应该已经恢复正常了，交给书伟。好，诸位观众，我们现在在台北车站，刚刚因为地震的关系呢，整个台北车站的这个列车以及这个整线的列车呢，都是因为捷运的关系呢，暂时缓慢停驶。不过呢，这地震的过去之后呢，你可以看到现在呢晚间已经超过6点多了，已经在刚刚稍早不久之前呢，6点钟的时候呢，这个捷运已经恢复了行驶。而现在你可以看到，因为是上下班的时间，民众呢都在等待捷运的通行。而刚刚的这起地震，我们可以知道呢，它的规模是6，而且呢，这个包含这个台北市、新北市一带呢，都有明显的感受到它的威力。比较一些高楼层的地方呢，都可以明显的感受到摇晃。而目前的双北地区，目前还没有任何灾情传出。以上现场为您找到最新消息，神经有交换棚内。的列车呢，现在虽然是一度的降速巡轨，但是您可以看到呢，现在最新的画面，现在看起来已经完全的恢复行驶了，所以呢，秩序大致良好，并没有影响到太多人下班的一些尖峰时刻的这些状况。不过呢，因为这一次的
地震呢是规模达到了6。那么您可以看到呢，因为这一次的这个地震深度呢是19.4公里，而且呢它的震央就在台湾的东部海域，所以呢是偏中部还有北部以及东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会比较有感觉。但是呢，基本上呢，就算是在南部地区，可能也有差不多2级的震度，所以呢全台湾都有感。那么这一次呢，这个3重的民宅呢也传出了停电。另外呢，地震中心在等一下的6点20分也会召开记者会，告诉大家这一次地震呢发生的详细状况。我们的记者陈韵涵已经在线上告诉我们最新的消息。韵涵。那你掌握以目前来讲呢，从这个地质谱面来看的话呢，这一场有感地震呢，恐怕又是这个欧亚板块挤压这个菲律宾海板块所造成的。而透过画面也可以看到呢，就是在这个相关的这个瓷砖呢，也是因为受到有感地震的影响，从墙上掉落下来，恐怕就是受到这个稍早的时候5点46分的这一起地震所影响哦。而且这规模6的地震呢，发生在台湾东部海域，而且发生的时间又正值是下班的尖峰时段，所以呢，恐怕相当多的民众当时正在移动当中，所以呢，像是新北的3重也传出说有民众目前受困在电梯当中，也请民众千万不要惊慌，保持冷静哦。而现在看到的是画面上是以民宅内部呢，当时候在发生地震当下呢，这个天花板垂吊的灯具也受到地震的影响，是不断的摇晃。至于呢各县市的这个交通影响状况，本来一度慢速巡轨的台北捷运呢，也在稍早6点整的时候全线恢复了正常营运。至于猫缆部分，因为今天呢是维修日没有营运，所以设备都是正常的。淡水轻轨列车也是一度停车，时速是以20公里的速度巡视轨道之后也恢复了。而至于机场捷运在地震当下也是立即停车，大约等待2分钟之后确认没有异状也恢复。而最新消息也包括台中捷运也是因为受到这起有感地震影响，尽管台中的震度是2级，但是呢他们的行控中心也是立即确认捷运的沿线状况，以及有没有耗资异常等等，或是电力系统有没有跳脱的状况等等。现在看起来呢是了解到，在台中捷运的部分是列车驻留2分钟之后，而且是以临时限速40公里进行车巡之后呢，其实现在在6点01分的时候也是完成了降速巡轨。以目前来讲呢，6点17分了，而且稍待一会儿呢，在6点20分的时候呢，地震中心的陈国昌主任也会来继续说明关于这一起有感地震的详细资讯。以上呢是目前掌握到的最新消息。好，刚才的最新消息呢，大家都在关注的是交通的状况，没错。那么台中捷运呢，也是在刚刚的6点钟完成降速，还有巡检，所以现在呢也都已经恢复正常运转了。所以呢，包括了台北捷运、还有高铁，以及台中捷运跟桃园捷运，那么都是完成了降速的巡检。那现在呢，都陆陆续续的恢复正常。当然呢，大家都很想问，这一次呢发生在5点46分的这一场地震，那么到底是什么因素所造成的？为什么这一次的瑞士规模6的地震，让大家会觉得好像呢震度特别的大呢？当然，气象局马上就会告诉大家解答了。我们的记者陈静怡就在现场，我们请静怡告诉大家。好的，主播各位观众，立刻带您掌握最新的状况。相信大家刚刚一定都有感受到，在5点46分的时候呢，是发生了地震哦。那么最新知道的资料是呢，震度4级的地方包括了在新北市、台北市，另外还有在宜兰都是属于震度4级。另外在这个桃园、新竹还有花莲，则是震度3级哦。而在稍待会呢，在地震测报中心的主任也会再出来跟大家来做最新的说明。而知道的是呢，这个台北是在晚间的5点46分的时候是发生了地震，这个地震的深度呢是来到了19.4公里哦。有很多民众也开始疑惑说，这地震这么大，怎么会没有收到相关的警报呢？这也是大家现在很好奇的一个点之一哦。而另外呢，这规模6的地震究竟有没有在各地方发生一些灾情呢？目前知道的是，像是在新北市的3重是有民众呢受困在电梯里头的。另外还知道的是，北捷也因应这个地震的关系呢，有减速的一个情况。那么究竟这个地震呢是如何的发生？稍待会呢，在地震测报中心也会有最新的说明。而根据了解，其实这个地震测报中心的主任有跟大家说了，这一次呢不算是这个隐没带的地震，但确实是因为板块互相碰撞所引起的。但究竟原因为何呢？我们立刻来听一下地震测报中心的最新说明。
可以了吗？好，可以了哈。地震中心啊，在这里跟各位民众报告哈，刚刚在下午5点46分的时候，在花莲的县政府啊，就花莲市的东部外海56.7公里的地方啊，发生一个规模6.0的地震。那这个地震的深度是19.6公里，那它是属于浅层的地震。那这个地区呢，它实际上是在进入隐没带的前缘，那它的发生原因呢，主要是隐没菲律宾海板块，它要隐没之前呢，它会推挤欧亚大陆板块。那推挤欧亚大陆板块，就会在这个前缘地方堆起一大堆凸起来的海脊，我们称为耶亚马海脊。那在耶亚马海脊的后方，就是隐没带开始要往下走的地方啊，它会拉动这上面的这个增肌岩体，让这个增肌岩体呢会有陷落的现象。那这个陷落的现象，我们称为湖前盆地。那这个地震所发生的位置，就在2个湖前盆地之间，一个是和平海盆，另外一个是南澳海盆。那但是虽然它不是在盆地内发生、海盆内发生，可是它的发震的机制是一样的。也就是说，它实际上是因为隐没的作用，拉动上面的这块上盘，也就是欧亚大陆的这个板块，拉动这个上盘，让他们在挤压的过程当中，造成变形，然后破裂所产生的地震。那这个地震呢，也是今年度呢第一个编号地震。